这是广东一个大排档的招牌菜——鱿鱼鸡包，教你在家就可以轻松复刻。准备半只撒黄鸡，放白糖、生抽、蚝油，1包味道特别香的五指毛桃盐焗粉，1勺淀粉，花生油是鸡肉嫩滑的关键。抓匀腌制10分钟，砂锅油热炒香姜葱蒜，铺上腌制好的鸡，中小火先煮10分钟，再倒入改好刀的鱿鱼，盖上盖子，淋上1圈米酒去腥增香，焗多3分钟就可以了。一开盖满屋都是香味，学会了你也做起来吧。